用我的打。这是2年前拿到的号码，也不知道能不能用。先试试吧。你好，哪位？我是桂晓。你在忙吗？没有，你说。我现在在齐宁，来出差，遇到点麻烦，车丢了。地址？嗯。地址发我手机上。啊，好，我马上发给你。怎么不上去啊？上车。我先送你过去，我去见个人。行。你那朋友真能来吗？应该吧。要不然咱们再打个电话试试。别打了，万一在执行任务呢，老打不好。要实在不来就算了，我们就报警。进去等吧。你先进去吧，我在里面坐着腰疼，我出来透透气儿。好，我进去了。上车。加油站老板说让我们先去草原上看看，说不定能直接找到车。上车。我还有3个朋友，我去叫上他们。等一下。他还是跟以前一样，不管是春夏秋冬，他都要把车窗打开。可以关一下窗户吗？桂晓这朋友也太酷了吧！人家是特警大队长，
布库怎么震慑犯罪分子保护我们呀？就是在2个小时之前车丢的。本来想报警，想起你，就打电话问问。加油站老板说，以他的经验，可能车会在不远处的一片林子里面。那些偷车贼偷了路过的车没地儿放，都扔那儿了。你说这小偷可真聪明啊！那边没摄像头，就算找到车了，也看不见谁偷的。陆队，你认识陆吗？认识。认识就好，那我们跟着就行了。大雪天的，您慢慢开。我帮你们报了警，一会儿负责的人会过来。你这个朋友太冷场了，吓得我都不敢跟他说谢谢。他一直就这样。我下去，跟他说2句话。慢点儿。不嫌冷？这辆是你的？谢谢你，帮我。客气。在这儿几年了？9年。还没高升？已经升了。回去吗？高升了，是不是可以申请调回去？不回去，还在这里。怎么突然过来了？车上那个女孩是做外贸的，她过来做生意，我就跟着来旅游。风雪天来旅游，风雪也是这儿的特色。卢队，哎，卢队，这是报警的人，交给你。
这辆车是他的，还有这几辆，也是被偷的。这几辆车早就报警了，这惯偷啊都被抓了，一直也供不出藏车的地方，原来是被藏在这儿了。我无意找到的，交给你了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那你忙。你好，我是车主。好，要是方便的话，你开车和我呢，回去一趟，录个口供。方便方便。哎，好。约没约路队啊？没有。我请客，让你约人，又不是让你付钱。多少钱都不想约他。你怎么那么狠心？昨天下那么大雪，人家特地过来给你帮忙，而且又不止我，小周、林瑶都想请他吃饭。哎呀，他过去就不喜欢应酬。不是应酬，感谢饭。我们纯粹英雄崇拜，不行啊？反正我有号码。哎，你别打呀！不是，我跟他不熟。哎呦，闺少，你有什么尴尬的呀？这人就是不懂事儿。人家帮你那么大忙，嘘，接了。喂，你好，陆队，我是蔡雅雅，闺小的朋友，昨天咱们见过的。你好。对，昨天闺小手机没信号，用我的电话打的，您别介意啊，我直接给存下来了。没关系，是遇到什么麻烦了吗？没有麻烦，就是想请您吃个饭，表示下感谢。您不知道这辆车对我来说多重要，我老公刚送给我的，要是丢了都能加倍，实在是太感谢您了。也别拖了，就今晚吧。好，我一会儿把饭店地址给您发过去。哎，好嘞。换衣服呀，去吃饭啦。关门。你的反侦查能力太强。这就叫反侦查？那你也太瞧不起我了。回家呀？吃饭。和谁吃？一个老朋友。你除了同事关系，竟然还有朋友关系啊？又长高了你啊，比你们同学都快高出一个头了。嘿，那可不。系安全带。就是在这儿。这谁家孩子呀？你跟人家长说一声，别孩子走错了，家长担心。阿姨，我是陆元琛家的，我爸去打电话了，让我留在这儿等客人。我去上个洗手间。阿姨，洗手间出门右转，走到尽头就到了。叔叔阿姨，请坐。这孩子太懂事了。我爸教的好。
10年前分手的，这个孩子这么大，很合理。他说以后就留在这儿，就是有了家的意思。所有都合情合理，所以归晓，你还想找他干什么呢？看什么呢？女厕所在下面。啊，回来，我带你去。不用，我叫你回来，听到没有？不就是当初我甩的你吗？你孩子都有了，还一副我欠你的态度做什么？没听见？没听见？回头做什么？人家姑娘不愿意理你不行吗？那个别见怪啊，姑娘，这个我们陆队啊，不，是钱大队长，这2天啊刚交完辞职报告，闲得发慌，阴阳怪气儿。你不是说我现在是一个无业游民，怎么，觉得请我吃饭不值了？哎，姑娘，那个别太见怪啊，我们陆队啊说话特别呛人。我知道？其实呢，这个陆队现在也是在犹豫要不要回北京，正犹豫着呢，也不能说是无业游民，最多算是短期失业。不一定回去。带着老婆孩子回北京挺麻烦的，弄户口也麻烦。你要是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地方，可以找我。看来你儿子又搞鬼了。不至于吧？他妈怕你，怎么能跟你使坏呢？也背不住，最近长大了，有点胆儿肥了。姑娘，是这样啊，姑娘别见怪啊，那个呀是我儿子，我儿子啊知道队里光棍多，一到兄弟们相亲的时候就使坏，管这个叫爹那个叫爹的，整跑了不少姑娘，不好意思啊。原来那不是你儿子啊。好可惜，他好可爱。他可爱，那臭小子鬼见愁啊！啊，对了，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金明宇，是陆延辰大队的。那个臭小子是我儿子，叫秦小南。归晓。不是要去厕所吗？忽然不想去了。你小子是不是又使坏了？得，全搞错了。来，快给归晓阿姨道歉。阿姨，我错了。没事没事。都别站着了，快坐吧。坐。哎，陆队，快请坐。我对这儿的饭店不太了解，看点评挑的。菜呢，我就让老板上的招牌菜，都没问题吧？陆队，您有忌口吗？啊，他没有。没有。知道了。请慢用。陆队，您跟我们归晓过去是邻居、校友还是？校友，不熟。这秦宁的血可真大哈！我们家陆队啊，不太会说话。你看，刚坐着这么一会儿，都没说几句。但是不过陆队啊，是一个外冷内热的人，肯定是把你们这帮人当朋友了才肯来，对吧，陆队？